若中美因台海引爆战争，日本会如何？当着中国的面，日本给美国吃了定心丸，菅义伟终于说了实话，解放军反倒热烈欢迎。敬请关注本期节目，了解详情。在接受美国媒体采访时，日本首相菅义伟多次提及中国和所谓的台海问题，甚至向外界释放信号，会在这一问题上与美国合作。这段时间以来，日方激烈拿台海问题做文章，不顾中方多次警告，发表涉台言论，以追随美国的反华政策，放话武力介入台海，配合美国作战不说，还在8月初鼓吹中国正在军事集结包围台海，呼吁世界多国关注台海生存问题。日本在台海问题上步步紧逼，挑起两岸越发激烈战火的同时，还试图利用台海遏制打压中国。在此背景下，明眼人都能看出，日本背后必定有美国在撑腰，不然单凭日本自己根本没这个胆子与如今的中国叫板。可随着事态的发展，中国的容忍使日本这个国家越来越狂妄放肆。此次菅义伟在提及中国多个问题时，被美国记者问到，若中美因台海爆发战争，日本会如何时，菅义伟的回答直接暴露了日方真实意图，捅破了最后一层窗户纸。菅义伟称，日本冲绳有很多的美军基地，基于日美的同盟关系，届时日本必须确保冲绳获得保护。尽管菅义伟并没有正面回答这一问题，但是却明确表示日本会保卫冲绳，并且还提到了美军基地。由此可见，菅义伟的意思就是在说，冲绳离台海很近，一旦中美因台海发生冲突，日本很大可能会因为冲绳被波及而出手，帮助美军一起对付中国。菅义伟的这番话无异于参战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既然中美若是会为了台海问题引爆战争，那届时台海一战必定是全力以赴，全都输不起。单凭这一点，中方的反击就绝对不可能仅限于冲绳，肯定会覆盖日本全境，到时候遭到攻击的可不只有冲绳。当然，日本的态度已经非常明显，这一次美国媒体提出这一问题，或许是得到美国的默许的，想通过非官方的渠道得到日本的承诺，只是当着包括中国在内的世界各国面前，日本直接给美国吃定心丸，未免有些太过于大胆。是当真以为中国不会被激怒吗？一直以来，日本虽说跟随美国的步伐频繁针对中国，但却没有明确表示要对付中国，以至于我国人还抱有幻想。如今菅义伟终于说出实话，那中国自然不会再客气，中国人这口恶气是时候该出了。解放军更是早就做好了随时出手的准备，日本不惜赌上国运，也要与美国站在一起，我军自然欢迎，正好新仇旧恨一起算。日本当初怎么被中国打到跪地磕头的，想来该国并没有忘记，如今中国不介意历史重新上演。美台再爆军事勾结，其联合海军单位已在台湾北部外海秘密演习。为何说台当局紧急发文却被台媒揭底？我们知道，美国一直以来都喜欢拿捏台海，总以为拿捏台海就是拿捏住中国的弱点，妄图以此来遏制中国发展，使美国霸权得以延续，美国依旧能在国际社会上肆意妄为。而这次在继拜登政府首次正式签订对台军售合同以后，美台再次被曝又开始了军事勾结。据环球网消息，有岛内媒体爆料称，在8月9号，岛内一艘海巡署的4000吨级护卫舰悄悄抵达了花莲港，并在随后的8月10号上午，这艘能够提供反潜、空勤等功能性直升机驻舰的舰船从花莲港直奔台花莲北部外海。随同出行的还有一艘1000吨级和600吨级的舰船。有消息表明，这次出行为了和美国海岸警卫队进行秘密海上反恐联合演习。报道还表示，在询问海巡署后，已经确定有这件事的，但是这件事中关于美方的舰艇数量以及相关信息，海巡署却表示不方便透露。好家伙，岛内这是要作死，和美国勾结还不算，还拒不透露具体信息，这是要以美谋独吗？国台办朱凤莲早就说过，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所有妄图以美谋独的都是把台湾同胞推向灾难的深渊。所以这篇报道一出，就直接引爆了社会舆论。为了平息舆论，台海巡署也不得不出来说话了。然而台海巡署是这样说的，确实有操演一事，但主要目的是为了使得新造舰船熟悉应对各海域的状况，实行规划、测试、支援等训练任务。注意，这里丝毫没有提到和美国的海上演习项目，完全把美国给排除在外的。那么事实真是如此吗？对此，岛内媒体联合报直接发文揭了岛内老底，表示美台近期确实有联合海上演习活动，所以这次台舰出动的海域附近没有美舰，是因为这只是台舰的事先预演行动。因为早在今年3月25号，美台就签署了设立海巡工作小组备忘录这个协议，这也是美台在拜登上任后的第一份正式协议，这其中就有双方合作的协定。岛内一直想着什么时候能够和美国进行联合演习，而这次明明是平平常常的演习，先是拒不透露具体情形，后又被爆出演习是已定项目，这次没
没有演习，下次也会演习。看来岛内这是誓死也要成全自己的野心。国防部其实早就把警告说在了前后，台独就是战争，任何形式的以武拒统都是死路一条。岛内如今联合美国，不断用切香肠战术试探解放军底线。这次演习或许确实没有美军参与，但下一次明显就会有美军参与了。对此，解放军必须用严厉的打击，让美台不敢轻举妄动。70多国支持，联合160多位外交官施压美国。中国向美国砸去重拳，中国绝不让步。美国是世界最大的不幸。敬请关注本期节目。目前，包括德尔塔变异毒株在内的4种变异毒株感染并肆虐，让多国迅速卷入新一轮疫情，尤其是美国再度成为重灾区。然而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世卫组织干事却和美国狼狈为奸，中国绝不让步，出重拳。在8月12日，世界卫生组织再次发表声明称，呼吁包括中国在内的各国政府将疫情去政治化，分享原始资料。在这之前，世卫组织也要求对中国进行第2轮溯源工作，遭到中国严词拒绝。世卫组织秘书处在未同成员国充分协商的情况下，对中国提出第2阶段溯源工作计划，理所当然遭到成员国的反对。而世卫还不死心，要中国分享资料，中国提出3个反对。中国外交部副部长马朝旭表示，反对政治溯源，反对违背世卫大会决议的溯源，反对抛弃中国世卫组织新冠溯源联合报告的溯源。目前已经有70多个国家通过致函世卫组织总干事、发表声明或照会等方式，表明支持中国世卫组织溯源联合研究报道，反对溯源问题政治化。还有多国官员和专家表示，美国等一些西方国家企图新冠溯源政治化来打压中国，破坏国际社会抗疫的努力。世卫组织指责中国将新冠溯源政治化，其实他心里比谁都清楚，这样做的究竟是谁。美国把溯源作为一种政治方式，一种打压他国的武器，这是美国建国以来惯用做法，树立一个外部敌人，进而嫁祸于人。美国又在隐瞒什么？中国不仅绝不妥协，还要向美国砸去重拳。在8月13日，马朝旭主持召开新冠病毒溯源问题吹风会，共有160多位驻华使节和国际组织代表出席。会上强调，中国一直积极开展溯源工作，愿同各方分享中国溯源研究成果。在阐明中方立场后，又话锋一转，指责美国等个别国家罔顾事实、颠倒黑白，拒绝溯源的帽子戴不到中国头上，戴到美国头上倒是很合适。美国一直炒作武汉病毒所泄露病毒，嚷嚷着要到中国展开第2阶段溯源，美国自己却把溯源大门紧闭，这公平吗？正常吗？武汉军运会期间，美国运动员疑点重重，德特里克堡生物实验室神秘关闭，席卷全美的电子烟肺炎，2019年的白尾鹿血清样本发现新冠抗体，美国对这些疑点却讳莫如深，又为何不敢开放德特里克堡？就是因为美国将疫情政治化、病毒污名化、溯源工具化，阻碍全球抗疫进程，造成人类抗疫更大规模的失败。说美国是世界毒瘤都不为过，是这个世界最大的不幸。高级教练机 JL10 的作用到底有多大？使飞行员培训速度加快30%，为何说彻底改变了中国空军？敬请关注本期节目。高级教练机在培训现代化战斗机飞行员过程中的重要性，再怎么强调都不过分。因为第4代、第5代战斗机拥有着远超老式战斗机的飞行性能。如果飞行员只经历过老式教练机的训练，会发现坐上新一代战斗机后，飞行特性完全不同。近年来，随着大批先进战斗机的服役，大家都为中国空军的快速发展感到欣慰，但很少有人注意到，其实中国缺乏高级教练机的问题依然存在。在 JL10 服役以前，中国其实没有专业的高级教练机，只有一款 JL9 教练机。JL9 教练机依然是基于老式的歼7的飞机，飞行特性上无法很好的模拟4代和5代战机，这就极大的影响了解放军飞行员的培训和战斗力的生成。但这一现象随着 JL10 的批量服役，终于得到了改观。根据环球网的报道，最新一批的飞行员学员在接受完初级教练机的训练后，立即开始接受 JL10 高级教练机的训练，也就是跳过了传统的中级教练机阶段。这批学员现在已经从飞行员学院毕业，将于不久之后加入解放军作战序列。飞行员学院的负责人表示，这是一种加速战斗力生成的新训练方法。
传统上，中国空军和海军航空兵的教学体系和很多国家一样是3部，即 CJ-6 初级教练机、JL-8 中级教练机和 JL-9 战斗教练机。但随着 JL-10的服役，这个传统体系受到了根本性的冲击。JL-10技术先进，拥有着非常出色的飞行性能。最简单最通俗的说法就是，相比较以前的教练机，它更像战斗机，更像先进的超音速战斗机。这使得它可以完全替代 JL-8 中级教练机和 JL-9 教练机。在保证飞行员学员达到与传统方法相同的训练水平的前提下，新的培训方法使得飞行员学员的学习速度提高了30%。这对于飞行员们非常重要，因为他们在先进教练机的飞行时间增加了30%，以往这些时间只能用于驾驶中级教练机。当然，这种训练方式也产生了一些问题。由于跳过了中级教练机的训练课程，部分未及时适应的飞行员学员的学习曲线较慢，精神状态会出现不稳定的情况。因此，飞行学院的教员们优化了训练课程，增加了更多的训练模拟过程，给予了更多个性化的指导分析和评估，成功帮助学员们跨过这个障碍。飞行员是极为宝贵的财富，随着解放军空军机队规模的扩充，更多的4代半、5代战机进入中国空军服役，我们不能再仅仅以优中选优的方式选择飞行员驾驶先进的战斗机。未来中国空军需要每一位飞行员都能驾驶最先进的战斗机，这是中国空军追赶美军的一个重要过程。而 JL-10 在这个过程中发挥的作用是极为重要的，彻底改变了中国空军。